之前，我想请大家先花一点时间，花点脑筋想看看，因为反正等一下也是差点时间，先动个脑筋，等一下就不聊了。这样想想看，你们对放生的定义是什么？听到放生这两个字的时候，脑海中第一个浮现的画面是什么？然后我希望我透过我分享之后，你们最后得到的答案会跟你现在想的东西不太一样。好，在最一开始的时候，我想跟大家聊一聊我自己。就如同老师刚刚所说的，我是来自南部的孩子，我读中山大学，我是社会系。我从小性格就比较叛逆，比较反骨一点。我有一个性格跟我截然不同的爸爸，他是个退役军人。然后，在我很小的时候，我家里头养过一只小狗。有一天我放学回家的时候，突然发现这小狗不见了，我就冲上楼问我爸说：“爸，我们家小狗呢？”我爸就非常冷静地告诉我说：“放生掉啊，性格很不好，又会咬人。”于是当时我就非常生气，所以我就顶撞了他，跟他说：“怎么可以把我狗放生掉？如果说它性格不好就放生，那我这么爱顶你嘴，你也不好一起放生掉算啦。”当时我爸爸就沉默了下来，我以为他大发雷霆，他默默的就说了一句，就说：“把你放出去会危害环境，还是先留在家里好了。”OK， 跟大家分享这个故事，不是要跟大家讲说当年我爸爸做的决定有多正确，以至于我可以在这里跟大家讲这个故事，而是说放生这个词我们都会说，放生这个词我们都会讲，但是我们真的知道什么是放生吗？可能你对放生的想象是翻译成有一首歌叫做《放生》，你有可能想象到的东西是鱼群碰死在沙滩上的画面。也有可能你想到的是跟文字比较有关，新闻标题下的放生动物难存活，直接就是破坏生态平衡就出来了。OK， 但是你可能不知道放生有什么。在台湾目前的现况来说，放生有绝大多数的时间它其实是跟宗教有相关的。台湾目前登记在了2000间寺庙当中，约有1/4都有在定期举办放生活动。大家想不想猜看你放生金额有多高？好，时间因素，因为它相当于你中乐透了2亿元之高。一年最起码750次的活动在进行，然后你除以，可能这数字也没有什么感觉，但你把它除以1年365天，它接近快跟你吃3餐一样重要的事情。我就觉得很好奇啦，到底为什么放生有什么样子的魅力，可以让这么多人这么有兴趣去做这件事情？所以我就跑去问了台湾有在做放生的宗教相关团体，里面的住持长老告诉我的答案是：施主啊。这件事情其实很多时候跟你的冤业有相关。你想想看，你平常在吃肉就是在杀生，杀生这件事情就是不好，就是累积冤业啊。那你要透过放生这件事情才可以消除你的冤业，而且吃素也很好，也可以消除，也可以停止你继续积累冤业。所以你一定要开始尝试吃素跟放生啊。施主，这真的是一个大善行，很好。OK， 我们现在找到。好，那。这个如同我爸爸刚刚所说的一样，放生这件事情它不光不只跟宗教有关，它也跟环境有关。那关系到环境的有关有哪些人？环保团体。那环保团体怎么看这件事情？放生这件事情就是不好啊！你想看看放生，你无论就质或就量两个角度来说，质你要放什么？你如果放毒蛇，万一如果路人走过去被咬伤怎么办？如果你放外来种，你不知道我们现在提倡国货吗？而且放外来种也破坏环境生态啊。那放量，1年750次，如果你全部都是放鱼的话，台湾海峡就这么小，你把它放下去，鱼就没有地方生活啦。你放外来种，你放鸟，你放观赏鸟，可能1个礼拜老板才卖个5只6只，你一口气就放个500-600，你一口气放生法会要500-600只，老板还得很努力去抓鸟来给你放，这不是反而对环境还要更加滥垦滥捕吗？好 ，OK， 我们谢谢毛毛。好，听完了这2边的意见之后，当时作为一个学生的我，听完之后只有一个想法，就是放生这件事情真的很不科学啊！你想想看，我们的冤业摸不到也看不到的东西，但是我们却很认真的在，我们很认真在做这件事情，而且它看起来就跟环保团体说的一样，它已经在危害生态了，到底为什么还要做？但是我不死心，因为我觉得它一定有什么样特别的魅力是我不了解的，所以呢，我跑到了旗津去。旗津是南部非常著名的放生地点。在这个地方有很多居民会在风车公园沿海在做放生鱼的动作。我就问了当地居民说，为什么要在这里做放生？他告诉我的答案是，因为在风车公园斜对面有一片大片的墓地。好，我去查了一下百年历史地图，发现确实它过去是很大一片的乱葬岗。我就想，乱葬岗跟放生有什么关系？然后当地的居民告诉我说，因为在宗教的定义上，乱葬岗是一个阴气比较重、比较不祥的地方。透过
放生它竟然是一个善行的善举，它可以达到当地的那个乱葬岗被净化的效果。好，我就突然之间我就有点小小的明白，因为我假想，对啊，假使我作为一个旗津居民，我住在旗津，我隔壁住着一些我永远总是看不到的好邻居，我觉得很害怕。可是如果我透过放生这件事情，我每天就可以觉得我隔壁看不见的那些邻居每天少了一点，好像他搬走了，然后隔壁那块土地干净了一点，我觉得我心理上会得到一种满足，会得到一种寄托，我觉得我住起来更心安理得一点。我发现到了一件事情，就是原来放生它可能在某些情况下、某些情境下有它不得不去做的意义，又不得不去做的理由。所以我就开始去想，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这些人去做，让他可以得到心灵上的满足，然后心灵上的寄托，又可以不要被环保团体骂，不会说他破坏生态呢？那既然旗津主要都是以放生鱼为主的话，那我就跑去找了我一个专门在做渔业资源管理的学长，他给了我一个点子是鱼苗放流。大家都知道，现在海洋资源枯竭，鱼越抓越没有，越抓越小，越来越没有鱼可以吃。所以政府极力在推行这个鱼苗放流的政策，把小鱼养成大鱼，然后最后放回海里，再让渔夫去把它抓回来，这样可以富裕我们的海洋资源。OK， 那在这个流程当中最欠缺的是什么？最欠缺的就是去流放鱼苗的这些人。那何不我们让政府跟宗教团体做一个结合，这样我们是不是就可以达到一个互补的效果？但目前这套制度还不够完善，所以我们想到了一个方法是，不好意思，所以我们想到一个方法是产官学的3方合作方案。从产业面来看，我们可以怎么做？从产业面来说的话呢，政府必须要先去寻找一些固定的鱼苗供应商，这可以避免什么样的问题？避免掉我们那些因为可以固定有确定的渔获量，而且也可以回应掉刚刚环保团体所说会滥捕滥捕的问题，因为我们有固定的供应商，我们就不需要去抓了嘛。那第二个问题是政府面必须要建立一套完整的规范及制度。这个好处是什么？这个好处可以让民众有一套正确放生的想象，什么物种可以放，什么季节可以放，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放，让他们有一个真正知道放生到底该怎么放的这个想象出现。那学者面呢？学者面很重要的是，他必须要与当地居民做合作，请当地居民帮他进行监测跟数据。要把这些数据再收回来做推测，要推测什么？什么样的季节、什么样的风向、什么样的情况下放生，才可以让物种放生的存活率最高，最达到放生的本意跟放生的效果，最不会危害到生态环境，因为这是很重要的问题。所以我就发现到了一件事情，经历过跟很多不同的意见的讨论，然后经历过我自己内部的价值冲突之后，我发现到了，其实原本从小鱼养成大鱼放出去，然后抓回来的过程，我们加入了数据化，加入了宗教放流，它得到一个新的不一样的循环。可是这个新的不一样的循环，同时解决了一个原本看起来好像冲突、永远没有办法沟通的一个2元价值观的对立。所以我就意识到了一件事情：社会上很多事情、很多议题，它都是多元的。我们如果只以一边的想象去想，你永远没有办法得到答案。就如同我刚进入议题的时候，我觉得我是一个社会系的学生，我是一个有念书的人，放生这件事情就是感觉就很不能理解的一件事情。但是我花了很多时间去了解，我发现到很多是自然科学可能没有办法解释的东西，那是人文的想象，那是故事性的东西。但是我们如果去忽略它，就直接说它是不好的，这是完全就是一个没有办法解决问题的，因为它的对立还是会持续存在。所以我们必须要加入这些东西，一起综合考量之后，我们可以想出在放跟不放之间这2个选项当中，可能出现更美好的第3个选项。那诚如刚老师所说的，跨科技这个东西不是只有化学科，所以除了我刚刚口语上的这些呈现，我也想出了一段话，关于文字的描述，想要去回答这个问题。毕竟我想，在座的大家应该很多人还是很想知道这个答案是什么，所以我用了2句话讲述跨科技。我想送给大家的是，知识的穿透力已经冲破我们一直以来想象的亘古流传下来的学科分界，而我们彼此想要相互理解、相互沟通的渴望，可以让我们成就更加美好的社会。这是我觉得作为人最美丽的地方。而在这个跨科技这个大洪流之下，我们可以做什么？我们都是在这个庞大时代下，我们觉得很彷徨，我们觉得我们不知道可以做什么，但是我们都是属于跨科技这个洪流当中的一份子。我们都可以极尽所能的用我们所知道的知识，用我们所可以做的事情，为我们这个所身处的这个社会、身处的这个世界下多做一些努力。以上就是
就是我跟大家的分享，谢谢大家。